安，现在时间11点半，我8点半从饭店出发，开了3个小时来到龙上之音公园。这里就是道北了，龙上之音公园。这个地方我是第一次来，然后该怎么说？原本是3小时半的车程啊，让我一路狂飙，提早半小时到达，强不强？开车很安全，车技术也很厉害，因为我是圣君老师，我是北宜车城。好，龙上之音公园，以上，跟着圣君老师走遍秘境绝城，停止录影。